在遥远的北国山巅上，宛若仙境的北欧原始森林里，生长着一种独特的、神奇的生命之树——挪威云杉树。它们的寿命可以长达几千年，甚至上万年。这傲立于极寒之地的挪威云杉树，经过漫长岁月风雪的洗礼，不仅在严寒的北欧北部的山区里坚韧地生长，更是展现出一种惊人的生命力和适应性。它的松枝一旦脱落在地面，就可以落地生根。这种顽强生命力和对环境超强适应力的展现，如同我们人在生活中也需要展现出的强大的韧性、生命力和适应力。世界上寿命最长的树，就是一棵生长在北欧北部这片原始山区，至今已经有9500多岁的挪威云杉。它见证了地球千万年历史中世纪的更迭，承载着宇宙、星球、天地、自然还有岁月的深厚沉淀。它的生命力是大自然的奇迹。从生命力如此坚韧顽强的挪威云杉中提取的超级抗氧化成分木酚素，则是大自然馈赠给我们人类的珍贵健康礼物。它不仅是具有强大的抗氧化的功能，算作是珍贵的精华物质，更是能够为人的生命注入神奇的活力，能够捕捉和清除岁月在身体中留下的自由基，宛如你生命的强大守护者，更是一种来自万年树木的自然智慧。它也如同挪威云杉树本身一样，蕴含着坚韧、健康、耐受力、不屈不挠的强大自然能量。每一片挪威云杉树的树叶、树枝都承载着时光的积淀，并在千万年里不断地吸收和蕴藏着天地之灵气、日月之光辉，还有宇宙的神秘的力量。因此，从中提取的木酚素也当然蕴含着这些神奇的自然的能量。它不仅会让你的身心感受到大自然的宁静，更是会让你拥抱大自然健康的原始生命动力。这是一份来自大自然的恩赐，也是对生命的护佑，让挪威云杉木酚素不仅可以成为你抵挡岁月沧桑、守护健康的一个守护神，它更能带给你坚韧不拔、适应万变的生命之力。